然后那饼干那个味道开始飘来我这里，香哦，香到不行，饼干真的香，不是饼干，不是饼干，那个饼干这次就基本上十抽就可以抽到了啦，轻轻松松告诉你们，这次饼干啊绝对是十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旭。那我们今天要来开抽的是这个韩国版的圣诞节奇迹，轻松抽到有哎呀！好，我这次的话基本上准备不多啊，顶多啦，顶多九十抽啊，顶多九十抽啊，450颗啊，不会抽太多，不会抽太多。来，轻轻松松，守十基本上轻轻松松啦，不会什么天赋，没有什么天赋，没有任何天赋，没有那些不该来的，我觉得我守十就轻松的，啥都没有。哎。哎，轻轻松，三颗，我觉得毕业了。嗯，回家。可以，30颗，70抽，75颗十抽。哎，降临了，降临。第一次歪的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哎，降临只有5滴啊，还可以，算。好，叠币，叠币。20币以内都算赚，哎、啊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你有没有看到？我们接了一个被动，接下来我们还有第二个被动。今天我们抱着一个轻松的心态啊，我是觉得啦，今天的我还蛮 hold 的，所以没什么问题，信我一把。四颗能不出吗？等啊！不要了，不要再天胡了，不要再天胡了，可以吧？今天哪有可能？可以啦！谢谢各位，我们结束了。好啦，轻松啦，可以啦。大家是不是要回机器了？可以，今天，哎，哎，哎。补了一个洞，哎，我就说了嘛，今天这个轻松协议啊，大家各位，我们轻松结束了，不会抽太多，我很久没这么欧了、欸，什么没有高潮，你们自己想办法，片时你自己要想办法，今天的精华，片时你加油，今天的精华，原来你接的第一集就这么硬，加油吧，好啦，我们来试玩一把黄桃物好了。李桃加黄桃，感觉就很爽。感觉这队也是基本上也是丢打。